给谁写信呢？哦，我给我妈妈写。哎，你妈在埃什么？埃塞俄比亚。埃塞俄比亚哪个城市啊？我也不知道呢。你不知道，那你往哪儿寄啊？我寄到我妈妈的公司，然后他们帮我转过去。为什么不直接寄呢？我妈说，她在那个地方各个城市的跑，没有固定的地方住。你跟我说说你要从那块干嘛？明天不是要去小镇拉练吗？那儿有网吧，我想跟我妈妈视频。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！我就最后那么一张充值卡。俗话说得好，一分钱难倒英雄汉。我怎么说也得把这张卡留到新兵训练结束后吧。不是，我不是管你要，我是借，三个月以后我就还给你。知道你是借。三个月以后，我送给你都行。要不这样吧，等训练结束以后，我送你张1000块的，行吗？那三个月以后，我自己就有钱了，我也不用找你借了呀。你就借给我吧，好不好？不行不行不行，这是原则问题啊。再说，你觉得那个魔头能劈你的价吗？可是我都跟我妈妈约好了。你有点逻辑好不好？这跟你约不约好有什么关系吗？再怎么说你也是军人，反正我觉得他不会因为这理由劈你家。我不管，反正我明天要跟我妈妈视频。张小五，你可别乱来啊！